你送我鲜花，吃饭却要我刷卡。你说女人应该独立 AA 制好吗？我说算了吧，这顿我请了，明天就从手机里删去你的号码。他送我回家，说想上来喝杯茶。我说家里还有一位80岁的老妈。他突然不说话，走得很潇洒。今晚一别后会无期，相忘于天涯。好男人都死哪儿去了，死哪儿去了。好女人们问天问地，没人回答。看看网上只有八卦，没有童话。我的心里七上八下，心乱如麻。好男人都死哪儿去了，死哪儿去了。好女人们排着长队等着出嫁。看看街上人来人往，有